贱人，都是你这个贱人！魏景月，你又想干什么？本小姐的名字你也配叫？都是因为你，谁跟你有关系谁就会倒霉。之前你勾引师尊投怀送抱，现在你又使见不得人的手段害了明三哥哥，你别血口喷人啊！今天我就要好好教训你这个贱人！<laughs> 敢还手，<laughs> 你是想死吗？你走开！<是他> <laughs> 熟练还给我，哼，偏不！像你这种下贱之人，你想要的东西，我偏偏一丝一毫都不给你，去死吧！ 凤凰的气息。 可是他。 手受伤了，是他欺负你？你是谁？我父亲是魏尚书，你要是敢碰我的话，父亲饶不了你！别别！ 姐姐，不要害怕。姐姐，你是不是因为我没有认出你来，所以你在生我的气？姐姐，啊，别过来！姐姐，我只想带你回去啊，姐姐！别别过来！姐姐，我说了别过来！姐姐，姐姐你不要怕，你听我说啊，姐姐。 姐姐，我要带你回家啊！救命啊！哎，你看，那不是未知同学吗？又是那个魔族！哎，干什么？别去！那不能见死不救啊！哎呀，这这，那这怎么办啊？我去救人，你们通知院长。哎哎，哎，你干嘛？你干嘛？干什么去？哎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找走走走走院长！姐姐，你别过来！姐姐。 姐姐，姐姐，姐姐，有我在，没有人可以伤害你。我根本就不认识你，你不要逼我了。姐姐，住手！魔头，受死吧！ 因为他在你的面前叫我魔头，我看你不是魔头就是个疯子。姐姐，你现在还想不起来，但是除了你，我什么都不在乎。未知，院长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穆老。 老朽静修，你是何人？为何毁我书院，杀害我书院弟子？你是那个凡人啊？那你应该知道，阻止我就是以卵击石，自寻死路。正因为凡人愚钝，才会不惜舍身求法。随你，姐姐，我们走吧。 阁下神通广大，为何要为难我书院一个普通学子？不如就此罢手。普通学子，他可是凤凰。凤凰，凤凰，凤凰，凤，你别胡说了，我根本就不是什么凤凰。姐姐，你跟我回去吧，花荣会让你记起一切的。我不走。 既然如此，那我无论如何也要带你回去。魔头休想、啊！休想、啊！ 萧剑，你是赤日神君。今天我一定要带走凤凰，凤凰可不是你能觊觎，是吗？那今天就让我这个他们口中所谓的魔头，来会会你这个高高在上的神君。 王神君竟然如此羸弱！你被封了修为，还敢跟我斗？赤霄剑需要灵力驾驭，你现在根本就有心无力。 微之，你没事吧？师尊呢？他怎么样？他，师尊，师尊，微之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<没>魔族的人马上就追来了，这里不安全，你们跟我回妖境吧。 就算我相信他。 魔族大尊的法术又狠又邪，恐怕是伤了他的元气，得好好休养一段时间。哎，未知，未知，走、啊。 快到了，哎，这是浴池啊！你看都脏成什么样了，好好洗一洗。打水回去洗吧。哎，别别别别别，别呀！我又不偷看、啊。再说了，你就在这仔细的洗，我在门口给你守着，放心。那我就更不放心了。这有什么不放心的？那要不一起洗？ 开玩笑，开玩笑的。你这刚刚经历了这么多，也很累了，赶紧洗个澡舒服些，对吧？好，好洗吧，不看你，好好洗啊。 青幻有负重任，求天地重责。起来吧，凤凰既已现身，魔界必有行动。事关三界，更关乎炎月的未来。现在我不是要追究什么责任，而是要抢在魔界动手之前，找到炎月和凤凰。青幻一定竭尽所能，戴罪立功。 嗯，刚才你说山神上报，他们最后的踪迹是在无极山附近。妖境向来比较隐秘，找不到他们的法门是无法进入的。既是如此的话，那么他们应该还在人间。无极山那边悬崖峭壁无数，地势复杂。 而颜月的灵力已经被我削去一半，凤凰又生法力浅，他们主要是为了躲避魔族大尊的追捕，或许是被困在了某处。清焕立刻前往查探。好，搜寻的过程一定要加倍小心，不要惊扰妖精，也不要伤到凡人。至于那个魔族，我们现在不要和他们发生正面冲突。清焕领命。 不要。哎，你醒啊。未知呢？他呢师尊。未知，你没事吧？没想到我竟真的是凤凰，师尊，我该怎么办？你呢，先不要多想，很多事情要慢慢适应。眼下最紧要的是你的安全。 欧阳，啊，这是哪里？我,我们在妖境的狼窟。妖境，嗯，妖境向来不过问天魔争端。你带我们来这里，是对凤凰有何企图？不是，我是妖境的狼族王子，我对凤凰能有什么企图啊？若能取得凤凰成熟后本体上那根尾羽，就能改变我们妖族雌性稀少、血脉稀薄的处境。 你是不是疯了呀？竟敢把人往妖境带！不是，非妖族不得擅自闯入妖境，这要是被妖王知道了，要你好看。你不说，我不说，谁能知道？谁能知道？他又不是什么凡夫俗子，不出三天，三界的人都知道有只大鸟失踪了，到时候魔界人找来，不是你是想害死我们妖族啊？那个、哎哎、那个，魏、那、之、个，你别听他瞎说，妖族确实比较弱。 但问题在于，天魔打了这么多年，谁也打不赢谁。妖族的态度瞬间就变得很重要，我们占谁，谁就赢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反而天魔两界呢，形成了约定，任何一方呢都不可无故侵入。因此我们妖界是最安全的，这个你们放心啊。嗯，那妖王的禁令呢？嗯，禁令？什么禁令？妖王明令，妖族上下皆不可沾手凤凰一事。你说是被鬼迷心窍了吧？我。 我这就去告诉妖王。不是，哎，来坐，来坐，来坐，来来来坐。嗯，你要去告诉妖王、啊，这我要是万一出点什么事，你就不担心了、啊。